互相摸摸啊了，头家娘出手大方，花皮充满着牛奶香，内阿爸满充满着红豆的香气，口味选择侪受到大小朋友欢迎。巧克力 Oreo 的那个会包浆，我觉得很好吃。奶油的因为安心班常吃奶油，然后而且会爆浆，很好，我觉得很好吃。宿舍的单位就位在麻豆市场附近的中正路上，安尼秘密阁唔免等到下晡10点先，下早7点就买得到。麻豆遮有早市啊，然后都有一挂阿伯阿姨拢介意食我红豆饼，啊，我想讲下早会当款料哪款哪卖，啊，卖到下晡安尼，对啊，啊，大家拢食会到。人客一个接一个不断上门，一买就是5粒10粒。头家娘跟厨师话啊聊，拢是家己控家己煮，伫咧比例上毛条真贵，食起来袂伤甜，袂有负担。中年跟年轻人就是爱，就是假日较济，啊，大部分是中年、中老年安尼。是大人拢爱食甜，因为较早的人做事，然后可能是讲客就是方便，啊，做事做了会当多会当食。因为即马少年人就该创新诶，所以红豆奶油、土豆、蚵仔这种是基本诶，所以。想讲这一挂蛋烧的啊，起司玉米啊 ，Oreo 的，还是草莓奶油，季节限定的，所以人迄落少年人看我都接受，啊，就想要食看卖。因为头家娘爱食红豆饼，最后归去家己创业，现发出多种的口味来改变大家对红豆饼的熟悉，嘛，互人客食到伊对红豆饼的用心甲热情。咱听新闻了，喜欢摸到彩虹报道。